是的，是的，你没有看错，就是这间福气品粥，只要你有肯亚兰金卡消费，直接给你38%的折扣啊！原本呢只是忍不住进来看一看，结果看了一下不得了了，这菜色的丰富，这摆盘的好看，而且好多都是我爱吃的。最后我忍不住，我就点了3道菜哈，这个咖喱鸡、番茄炒蛋以及这个菜心哈，所以我就不客气了哈，先尝一口看看味道怎么样哈。这个粥啊，哎呦，口感绵密，暖胃又顺口，真的是很舒服。这个咖喱味道浓郁，却不会太咸，也不会太辣，香气十足，连不太会吃辣的我都觉得是刚刚好啊。最后这个番茄炒蛋啊，哎呦，不会太酸，滑溜溜的。小朋友跟老人家都肯定很喜欢。还有一道就是这个菜心配上这个蒜香小辣椒，真的是让人回味无穷啊！哟，你看看这间店还可以免费续粥，免费加饭。我看看还真的是续了一碗粥不是我贪吃我是为了测试一下。结果是真的可以续的呢，而且这里的员工的态度很好，不但有礼貌，还会偷偷用手势问我好不好吃啊。我想这可能是因为我长得帅吧。想得美啊，你做梦了吗？你看现在又有安哥进来了，熟门熟路的一进来就显示自己的肯亚兰金卡然后呢照样折扣38%呢。说真的老板这样给折扣呢，还能赚钱吗呢？嘿，这一点我觉得应该要问一下老板。老板，这边是你的店你这边开多久了1个月怪不得我没有看到。我想请问你一件事情为什么你会给肯亚兰卡有 discount 呢？所以你们就选择了用肯亚兰卡。很好但是我们现在是30万，然后明天开始我们就放去15万。因为现在是刚开张1个月，然后这1个月有38%的肯亚兰卡30，明天开始就固定在15。因为我看到很多老人家来买。OK， 很好很好。因为我们也是老人家吃不了那也吃不了多少啦，可能30%是比较少是30%，几乎是把你们的利润拿到要完了。还给人家续饭续粥。我还故意吃多一碗，看一下是不是真的续粥。